些南瓜呢，就是留给鸡吃，也是我们自己种的。你看，奶奶就在那边烫鸡了，今天又烫了两个。其实煮来吃也很好吃的，我们这个南瓜还是很的。这个米吧，就是这一点点。姐姐，怎么了？这个南瓜籽我弄出来，到时候炒来吃，很好吃的。其实养鸡的工作量也不小了，而且还要吃很多。